Hello， 我现在都是使用这一台 Apple 的 MacBook Pro 16寸2019末代 Intel 的版本来做剪片，但是这台笔电呢，它用剪映在做剪片的时候，它常常会卡顿，输出的时间也要非常久。那我频道的忠实观众张博，他发现了这个问题，他觉得学弟你出片太慢了。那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，张博很好心的提供了我一台Apple 的 M1 Mini， 不错。那这台是 8G256 的版本，基础款的 M1。那我们今天就要来把它开箱，然后测试看看这台 Mac Mini M1 剪片的速度，还有在剪映时间轴的速度，是不是比我2019 Intel 版本真的有好那么多吗？那就让我们开始吧。非常感谢张博的赞助，那也非常欢迎大家赶快到上面去订阅张博的中央机房，来帮他的订阅冲一波吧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开箱这台 Mac Mini。当当，它的包装非常的满，然后这台 Mac Mini 的大小也是非常的小，这是苹果经典的设计。那这台里面是 M1 的，也就是 M2 减一，所以这台 M1 跟 M2 基本在外观上面你是看不出有什么差别的。再来，这台 M1 Mini 它的好处是它的硬碟是没有缩水的，也就是读和写都是2000多的速度，没有像 M2 一样缩水成为单晶片，所以速度就减半，大概是1600多。那这个是非常好的。那我们把它打开，哇，把它撕起来，Mac Mini。你先放到一边，我们看一下盒子里面还有什么。首先，这边有一个 Designed by Apple in California。那再来，我们要找它的贴纸。开，有说明书。这边我们就简单的、快速的看一下。这边呢有两个 Type C 的 Thunderbolt， 然后 HDMI， 有以太网路。这边也展示了它最新的萤幕，不过我们是没有这个萤幕的。还有它基础开机以后如何操作，有档案系统，还有设定。那我们要找最重要的贴纸了，在这边。这是一张银色的苹果贴纸，那银色苹果贴纸是不是黑色的？那不是黑色的代表银色这个是家用的版本，就会给你银色的苹果贴纸。那这个贴纸非常非常的大，下面这边是电源线。 OK， 那接下来我们就把它接起来咯。我们这边要把我们的 Mac Mini 这边的后面这边的这个贴纸把它撕起来，把它撕起来咯。哇，那它的接口是非常的齐全的，跟笔电版的 MacBook Air 和 MacBook Pro 是不太一样的。笔电版只有这两个接口，那桌机版有这个电源、网路孔、Thunderbolt、HDMI， 还有两个 Type A 都有，非常的方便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把它接起来，你先把这个贴纸折一下，我们把它放起来，收起来。首先来把我们电源线接上，这边是双头的，很方便的，这样接起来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来接线，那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这边 Mac Mini， 然后这边呢，看一下它有哪些 port。这边的电源线要先接这边，先把电源接上来，把我们电源线接上来，然后 HDMI 这边，我们把这个 HDMI 拔起来，接上我们的 Mac Mini。滑鼠我是使用这个，我用十几年的轨迹球，那我们把 USB A 的口把它接上来。键盘我是使用这一款 Jackie 十几年的键盘。好的，我们现在继续来把我们的 Mac Mini 接上我们的键盘，把我们的 USB 接上来，在这边把它接起来，接上去。OK， Mac Mini 原本都有 WiFi 的功能，不过我们这边还是帮它接一下网路线。网路线把它接一下，网路线这边，把网路线接起来，从这边接上去。OK， 那我们这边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 Mac Mini 把它放好，让它待在这个位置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把它开机。开机是在右后方这个位置。那么开机咯。中间的设定流程我已经把它设定好了，那这边我就帮大家把它跳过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萤幕。好的，那我们的系统就已经设定好咯。那我们这边只要打上我们的密码，就把它登录一下。待会见。
好的，那我们现在进入到系统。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，苹果在 Monterey 以后呢，它就有推出一个新的功能，就是让两台 Mac 可以互相连接。那我这边就已经把它设定好了，应该叫做通用控制，这边叫通用控制。那这样两台 Mac 就可以互相的连接。所以我现在在这边操作我的触控板，可以看到我的滑鼠在这边。OK， 那我们的萤幕在上面，就是 Mac Mini， 那我们就可以直接这样子从这里移上来。直接透过来，我们就可以在这边来操纵我们的 Mac Mini。 那我觉得这个功能是非常棒的，因为我这台 Intel 的16寸 MacBook Pro 之后可能不太会使用，但是我的触控板和键鼠我都可以直接把它拿来用在这台 Mac Mini 上面。那我现在整个都是用这边的触控板来操作我们的 Mac Mini。 那我们现在到这边，好的，我们这边到苹果的官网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说我如果是用 iPad 的通用控制的话，它的触控板会有一个问题，是我们在滑动的时候没有那么顺畅，但是 MacBookPro 的触控板就没有这个问题。我们使用通用控制的时候，我们在这边滑动，它的过程我觉得还算流畅，就是还是会跟原生会有点不太顺，比如说我们这样快速的在移动我们的光标会有点不顺，但是整个速度我觉得是还可以接受的范围，所以我们就不需要另外再买一个新的 Magic Trackpad， 我们直接用我们的内建的这个 MacBook 的触控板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来操控我们的 Mac Mini。 那这个过程呢，我其实也有用这个触控板还有我们这边的键盘来做剪片，然后整个过程我是觉得还算顺畅，还可以。我们来看一下吧，这边剪映 3.8， 我把它打开。我们今天这边拿一个我现在正在剪的一个 project， 然后我来操作给大家看，看一下这个，这是一个 Z Fold 4还有 PS5 controller 的一个影片。然后我们这边滑动啊、缩放啊，我觉得 Mac Mini 都是非常顺的，因为我现在目前手上是没有 Magic Trackpad 的状态，也没有专门的键盘，然后我也不太想要用就是第三方的键盘还有轨迹球来做操作。那我现在用 Universal Control， 我就还是可以用苹果内建的键盘来做操作我们这边的影片，然后它整个是非常流畅的，它整个操作啊，比如说啊移动这些素材，我觉得这个速度都是很快的。那像我这台16寸的，它在剪影片的时候，它有时候剪的时候就会非常的卡顿，就算我们把它转代理，它还是会有这样子的问题。那 Mac Mini 呢，有时候也会遇到这样子的问题。那这边在预览的时候，我们这边要先调，就是以性能为优先，然后这样子 Mac Mini 整个剪起来，我觉得都是没有问题的。中文剪片的时候会有一些问题，是我们的剪片的压力其实是比较大的，原因是因为我们都会配非常多的字幕，然后像这边呢，下面我这边是没有做很多的剪接，所以它的整体的速度是比较顺的。但是我以前剪片的方法是依据每一个字幕下面就会剪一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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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剪映的问题点是说，当你在时间轴上面剪太多刀太多物件的时候，它的 JSON 档就会变得非常大，那剪片剪起来就会变得非常卡非常复杂，那读取速度就会非常吃你硬碟的读取速度。好的，那这个是一个简单 Mac Mini 的开箱以及简单剪映的小分享。那对我来讲，我觉得从这台很贵的十几万的电脑升级到这台 Mac Mini 来说，我觉得是一个升级。最基础的我觉得 Mac Mini打通了苹果 Apple Silicon 的设计以后呢，我觉得这个机器是非常棒的。你说 8G256 够不够用？那我在剪片的时候，我们这边记忆体只有 8G， 它常常都会用到 6G， 现在 Swap 是没有，但是我们如果开一些网页的情况下，它就会用到 Swap， 然后你是可以感知到你现在你的记忆体不够用，但是整体用起来我觉得还是非常的顺，不会说到非常的卡。那以轻薄短小的角度来看，其实我们用最基础的 Mac Mini 就非常够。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的就是3奈米的M3 的处理器，3奈米完以后再来是2奈米的处理器，那时候才会是一个要换新笔电的或是新桌机 Mac Mini 的时候。那大概就是4年以后，这台我觉得至少还可以再用5年的时间。那之后我们再来看看说，我们电脑要换成是 NVIDIA 的电脑还是 Apple 的电脑。这台 Mac Mini 有一个很棒的一个地方是，这个我 LG C1 的萤幕它有支援到 4K60 帧，然后再来这边呢，它有 HDR 的功能，所以我们在我们的苹果的电脑上面，我们可以看到 HDR 的色彩。Tokyo HDR， 我们把它打开。好的，那我们这边把它放大，这个界面很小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把它放大一下。好的，我们这边把它放大了以后呢，我们就来看这个最经典的这个 4K HDR 的 Night Walk in Tokyo Red Light District。我们这边来看一下 Mac Mini HDR 的效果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 HDR 是有打开的，看一下它现在画质，把它选择 4K HDR 这里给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效果吧。
好的，那我们现在把我们的灯也把它关掉，我们看一下整个 HDR 效果。整个 HDR 效果我觉得非常非常棒，因为整个亮都是非常的亮，我们可以看到招牌整个非常的亮，那以人物来讲的话也非常的真实。好的，我觉得非常非常棒，然后我终于可以使用有 HDR 的影像来剪辑我的影片了，整个播放 HDR 效果是非常非常的棒。那目前呢，我这一台 MacBook Pro 16寸是不支援 HDR 效果，原因是因为我现在还在使用这个 Mosh 4K 60帧的转接头。那这个转接头是可以用 Type-C 来做 4K 60，但是它没有办法做到 HDR 的效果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接下来之后就会把我们的电脑都升级成 4K120Hz HDR 的效果，那就订阅起来，敬请期待吧。非常感谢张博的赞助，那也非常欢迎大家赶快到上面去订阅张博的中央机房，来帮他的订阅冲一波吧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哦。